中东开火撤侨，想上救命大巴必须出示台胞证，没带证件的，哪怕你喊破嗓子，也得先核实身份。就这一个动作啊，直接让台湾当局彻底破防了。2026年的3月初，中东这锅老汤终于是让那几颗火星子给彻底引爆了。防空警报一天响到晚，这个战火一起撤侨就成了咱们中国驻外使领馆压倒一切的头号军令状。你要是当时呢在那边做生意，或者说去旅个游，看着外边满大街都是火光你吓得腿都软了，满脑子都是完了，这回交代在这儿了。结果呢，就在这个节骨眼上，街拐角开过来一辆大巴车，车头贴着一面红的直晃眼睛的5星红旗。哎呦喂，那一刻你是不是觉得这就是救星那可是家里的车来接你了。那就在大家伙连滚带爬的都想往车上钻的时候，一个让对岸某些人彻底破防的硬规定出来了。咱们驻外人员拿着名单站在车门那儿说，大伙排好队想上车得出示台胞证。就这么一个动作，好家伙，直接让台湾当局在这个办公室里跳脚了。他们发新闻稿说这是消灭中华民国，说台湾人民不同意。各位说句实在话在这种紧急情况下，你跟我在这儿聊政治术语，你跟我讲尊严，这不就是纯纯的要面子不要命吗？今天呢，咱们就看看在那本小小的台胞证背后到底藏着多深的大国博弈和人情世故。咱们先看看台当局在那儿是怎么叫唤的他们说大陆呢是在消灭他们那个名头。我就纳闷了，在这个德黑兰的街头，除了咱们中国自己的大巴车，还有谁认你那个墨绿色的本本在这个世界上大多数国家眼里那个本本呢就是一张废纸。你这个时候在新闻里跳出来说不同意，我请问你到底是替在那儿担惊受怕老百姓的命不同意，还是替你那点可怜的政治面子不同意？有个网友说的特别透骨，这就是实力的交接。撤侨是什么？各位，撤侨可不是咱们平时过年回家请客吃饭包个车那么简单，那儿得有强大的国家力量在背后背书的。咱设身处地的想一想撤侨的车队要在战区通行，得给当地的军方打招呼吧。人家凭啥让你顺当的放行凭的就是中国公民这4个字儿。以前吧，大家可能觉得台胞证呢就是去大陆旅个游、探亲、做生意的证件，但是在这种时候它就是你的入场券，是你的登舰牌。台当局在那边跳得越高，骂得越凶，越说明什么呀？说明他们心里面虚他们除了发个脸书、发个新闻稿，他们还能干嘛呢？他们能派出一辆大巴车吗？他们能调动一架包机吗？不能。所以呢，他们只能拿尊严、矮化这种词儿来搪塞。可是各位，我想问一句尊严这个东西在防空洞里能当饭吃吗？能挡住外面的弹片吗？真正给同胞尊严的是那辆能把你带离战火，让你安安全全回家的红色大巴，而不是你坐在这个冷气房的办公室里吹的牛皮。那些所谓的不同意在回家的机票面前轻的像根羽毛。这个时候有人问了小懒这大陆这回是不是太硬了点儿？大家都是同胞人家没带证就不接了，是不是有点铁石心肠凭什么拿咱纳税人的钱去救那些不认祖宗的人？国家不欠他们的，别再惯着这种巨婴心理了。各位，咱得看清楚网友的这种心态其实代表咱们绝大多数大陆老百姓最朴素、最真实的情感。咱们问问自己，什么叫惯着？以前咱们确实太温柔、太大度了只要你说你是台湾的，好嘞，二话不说，咱们都当成亲人领回来。可是结果呢？大家还记得2018年日本关西机场那次撤侨吗？那件事绝对是很多大陆网友心里面跨不去一个结。当时这个日本遇上大台风，整个机场被这个海水全淹了几千人困在成了一座孤岛的机场里，断水断粮，人心惶惶。就在这个时候，咱们的大使馆的车第一个冲了进去，不仅接走了滞留的大陆同胞，
还顺带把困在那儿的30多个台湾同胞也平平安安的接出来了。当时那个场面多感人呀！大家在这个车上互帮互助的，嘘寒问暖的。结果你猜怎么着？这帮人回到岛内，有些人不仅不感恩，不仅不说一句感谢还在某些电视台节目里大放厥词，说大陆这是趁火打劫搞统战，甚至说自己是被迫上车的。嘿，你听听这叫人话吗？这就好比吧，你家邻居着火了，你冒着被烧伤的危险把他从这个浓烟滚滚的屋里拉出来，救了他一条命。结果他出来拍拍屁股，第一句话不是谢你救命而是指你的鼻子骂你扯坏他的衬衫领子。试问谁受得了这种气所以这回咱们的规则明确了，想回家先认家。你不能平时骂骂咧咧的，遇到危险了就想起来两岸一家亲。有个网友说特别解气他说善良得长出牙齿来才叫正义。咱们这回严格要求出示台胞证其实就在给咱们的这份善良装上牙齿。你想当白眼狼，你想当两面派，对不起这回咱们可不供着了。咱们这个车座有限，资源有限，得优先保护那些打心眼里认自己是中国人的自家人。至于那些不认的，你自己去跟导弹讲道理。还有网友说撤离程序放开了做，万一有人浑水摸鱼，谁为整车人的安全负责？这不是儿戏咱们再往深了唠唠，抛开情绪，咱们讲讲理。撤侨那可是极其严肃容不得半点差错的国际行动。很多人觉得不就是上个车登个记的事儿吗？哪有那么复杂呀？各位，这可是在战区没有证件咱们的工作人员怎么在这个兵荒马乱中识别你的身份那是几千人甚至上万人的大迁徙如果随便拉几个人，只要他说自己是台湾的，就让他上车。万一混进一个心怀鬼胎的危险分子呢？这一整车同胞的安危谁来负责呢？咱们驻外人员呢，也是冒着生命危险在工作，他们不能拿大家的命去赌不然。所以台胞证的出现不是为了摆门槛刁难谁，而是为了在那一刻给所有守规矩认同自己身份的人提供最起码的安全底线。那翻开这几年的撤侨记录咱的规则呢其实一直都没变。上回这个乌克兰动荡的时候，咱们也是这样清清楚楚说的，只要你认自己是中国人，愿意跟咱们走，凭证件来登记。那没有带证件的，只要能核实身份，咱们也想办法。这是人道主义和风险管理最理性的结合。而这个台当局在那边扯着嗓子喊矮化，其实就在玩一种极其卑劣的转移视线的把戏。他们不敢告诉台湾人一个残酷的真相那就是因为他们在国外没有官方地位，没有外交豁免权，所以他们根本没法提供同等量级的保护。那每一张台胞证的考验其实呢都是在对每一个中国公民的生命负责，这叫程序正义，也是最大的安全保障。有个网友说，最牛的证件不是能去多少个国家免签，而是能从任何国家带你回家。这句话说透了撤侨的本质咱们以前总觉得有个去哪儿都能免签的证件才叫牛，才叫有面子呀。但是真到了炮火连天万国撤侨的时候，当你呢被困在一个随时可能被炸毁的城市时，你发现那些所谓的免签全成了废纸，机场关门了，签证停办了，你手里面握着金卡黑卡人家都不认，你就是有再多的钱也买不到一张离开的机票。唯独这本红色的证件，或者说对于台湾同胞来说的这份台胞证，它代表的是一个国家对你许下的承诺，只要你有难，祖国必来接你。这可不是什么虚头巴脑政治工具这是实打实的救命钱、保命符。你看那些真正身处险境的台湾人，他们真的会像台当局说的那样坚决不同意吗？绝对不会他们心里比谁都清楚当他们在异乡感受到那种孤立无援、叫天天不应的恐惧时，那张印着简体字的台胞证就是他们黑暗中唯一的光，是他们唯一的救命稻草。政治是虚的肚子是实的命是唯一的。台当局呢，把老百姓的安危当成博弈的筹码，
在办公室里大谈特谈尊严矮化，这才是对台湾同胞最大的残忍荒唐。那聊到最后小懒得给大伙说句心里话有些事儿吧，大家心里面都有杆秤。回家的路呢，从来都是敞开的，只要你有那份归队的心，祖国的大门永远为你留了一条缝儿。咱们大陆的胸怀一直都是很宽广的。这荒唐的世界，谁也说不准明天哪块天塌地陷了。那到了真要抉择那一刻，那份身份证明，那份对祖国的认同就是你的生死线。咱们回过头看看之前网上特别火那段话，实现统一后，台胞能享体制内就业，台独分子要追缴财产。大家发现没？这两件事吧，其实是一条线上逻辑。你现在认同这个身份你在危难时刻就有国家雷霆万钧的保护。你以后认同这份身份，你在太平盛世呢就有广阔的发展红利，这是非常公平的呀。你不能只想占便宜，却不愿意承担认同感。好啦，今天就聊到这儿了。你对这个事儿怎么看呢？评论区聊聊。我是小兰，我们下次再见。